哎，阿姐，你办公室啦？你办公室？你用心，人家头家无上班，你袂知影啦，来，饮酒请。我啊，你也毋是毋知迄臭老狗的性啊，伊遐尔无良心，佮无同理心的，咱也是莫得势的。啊，其实哦，头家袂像你讲的遐尔歹啦。 我的姐姐若是甲这个小仙女做伙，你讲会反对？我反对？恁若无爱，我特别出手啊！你这多脱了一个渣男娘，你这么搁这么赶紧要到入去爱情的地狱？其实我已经有介意啦。你了解伊啦？这个是啥人？加油！你啥人？我帮你。 你想做咩藏起来？哎呀，我唔是藏起来，我是互人绑来遮的。阿哥，阿哥，你讲我哪哈？阿哥，你讲，你家迄个失踪的保全讲实在。哎，唔，你即摆是咧怀疑我跟保全是共党的啊？哎呀，免麻烦，那是我，我怎样给你死啊？好，再来，我死啊！阿来，我给你传去刷掉。 小飞，我爸爸认为上标准的都是正义。爸，啊，你是讲去倒位去啦？爱就是百分之百臣服。我就是爱甲你教一下这个道理。拜托，你若是有病，你来去看医生好不好？你这个小查某，你若是感冒啊，我就叫我哥对付你。 相随，不管海角也天边，一份真心的当走千里。当人情话愈人情，不通放阮空相思，心甘情愿为你无惜代价，一生只爱你一个。 在身边，胜过千言万语。伊是我梦中的神灵，无人代替你的位。感情若虽然辛苦也感动，快乐幸福做一对爱的伴侣。 幸福做一对爱的伴侣。